通常南崁快递国庆迄天，发现河边有出现真侪白色泡，环各个就是堆渣，凡是自助洗车场造成的，冒吹出乌烟跟工地，排出着黄水排入溪中，怎啊是又会出现白色的泡？环保局稽查是同一间的洗车场所排放的，已经出发嘛，限期要改善。民众在溪边的步道在运动和骑车，这段在桃园中央街那边的南崁溪，像是节和集市，河边都出现一大堆铺在水面的白色的泡。水巡署的志工第一时间是通报环保局公害中心来处理。议员和民众感觉讲一礼拜两摆实在太咸，要求市府应该动法。环保局第一次10月10号有去厂商那边说啊，你们这泡泡这样不行啊，已经有了。结果昨天还在重新再一次，像泡泡，人家在运动，说泡泡飞得满地。在小坏鸡从化区开发之后，哦，一些建商进驻，还有一些店家、厂商进驻之后，我们这一带的水源开始就有出现被污染的状况。河南崁溪两摆都变作规条河，拢是泡的凶手，就是这间自助洗车场，目前是无营业，但各施工等待征收。环保局讲，因接到通报去镇静的地点南崁溪来勘查，发现讲这泵坑回流到南崁溪的所在，都当看到泡。经过调查，是同一间洗车场摆的。水塔浮球故障导致水流溢出，将场内地面之高浓度清洁剂带出。进流至道路侧沟，再流至下游南崁溪，导致污染水污染管制区水体。目前南崁溪已经恢复伊原本的形，环保局在确认污染源了后，嘛派水车去把这些泡拢抽掉，避免污染搁扩大。另外，针对业者的部分，嘛搁一摆来照水污染防治法开发，而且限期18日进前要改善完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